春天里来百花香，浪里个浪里个浪里个浪。这些日子以来，我们经历了一波又一波的疫情，在每一个关键时刻，新加坡人做出了不少牺牲，并展现了坚韧不拔的精神。在未来几年，全体国人必须并肩作战，我们才能走出目前的困境。这让我想起一首我们老华侨生都很熟悉的老歌，那是30年代的《春天里》。大家应该熟悉这首歌的开头：“春天里来百花香，浪里个浪里个浪里个浪。”但最有意思的是这首歌的最后几句歌词：“不用悲，不用伤，前途自有风和浪，向前进，莫彷徨，黑暗尽处有曙光。”所以我预请大家不用悲，不用伤，已经看到了曙光，只要保持团结，就一定能够走出这风和浪。谢谢大家。关注我们，你想知道的一切新加坡生活资讯都在新加坡眼。